假如寒假作业是花钱。亚楠、土豆，我好舍不得你们呀。我也是九九，我怕见不到你了。对呀、这次放假不知道要放多久呢。没办法带你们打游戏了。对呀，每天也看不到你们两个了。我想你们了，我也会想你们的。同学们，给大家说一个好消息，明天我们就要放寒假了。老师，放多少天假呀？不多，200年。200年。嘿嘿，终于不用跟你们两个一起了。嘿嘿，我再也不用看到土豆了。我终于不用带你们两个菜鸡打游戏了。切！好了，下面我布置一下我们的寒假作业。九九是我们班的学霸，成绩比较好，所以九九的寒假作业是花光100万。花光100万？啊，老师，那么多钱我怎么花得完呀？对呀，这么多钱你怎么花呀？那我不管，这是作业，你们一定要完成。亚楠这次考试语文没及格，所以寒假作业是花光500万。啊，500万？老师，我平时都不花钱的，这500万我怎么花完呀？亚楠，你比我还惨呀。对呀，九九，你的才100万，要不然我给你200万。啊，我不要不要，我的还不知道怎么花完呢。这500万买什么东西呀？土豆，这次考试又是全班倒数第一，你的寒假作业是花光2000万。2000万？土豆，老师，土豆怎么了呀？没关系，他一会儿就好了。亚楠，我估计啊，土豆的寒假作业肯定完不成。对呀，2000万呢。土豆，醒一醒！老师刚才说我的作业是花多少钱？2000万。好了，你们的钱都已经到账了，收拾一下，准备放假吧。好的，老师。土豆怎么办？把他抬出去吧。土豆，回家找你妈去吧。